确诊古典文艺女神3年了，我活得比卧底还累。闻到烟味要咳嗽，看见铁块要手抖，连拧瓶盖都得找男嘉宾帮忙。直到那天综艺直播，舞台钢架砸向当红顶流，我大脑还没反应过来，手已经抄起了焊枪。火花四溅那一刻，3000万观众看着我以每秒3个焊点的速度，把断裂处焊得比原厂还结实。经纪人芳姐的电话打进来的时候，我还戴着电焊面罩，焊服袖子烧了半截。她的声音已经不像人类了。苏锦，你给我解释，为什么你一个弹古筝的，焊接手法比蓝翔校长还丝滑？我看了眼被我救下来的那个小鲜肉，他也正抬头看我，四目相对，我僵了，他也僵了。哦，这不是我3年前因为太糙了，配不上玩被甩的前男友贺岩吗？先交代一下背景，我叫苏锦，24岁，出道3年，对外人设是古典文艺女神，弹琴、画画、插花、写毛笔字。微博日常发的是焚香煮茶的9宫格，配文永远是岁月静好，清风徐来。粉丝叫我锦仙子，很美好，对吧？实际上呢，我爸开5金厂，我妈是车间主任。我从小在车间长大，6岁会用角磨机，12岁能独立完成压弧焊。高中毕业那年，我爸本来要送我去蓝翔进修，是我妈一巴掌拍醒了他，闺女长这么漂亮，去什么蓝翔？去当明星。于是我被塞进了娱乐圈。经纪人芳姐第一次见我，我正蹲在公司门口，拿着扳手帮保安大爷修电动车。芳姐的表情我至今记得，那是一种看见了金矿，但金矿里全是屎的复杂神情。长相 S 级，身材 A 级，气质，她上下打量我，你能不能把腿上那个机油印擦一下？从那天起，芳姐花了整整3年时间，把我从5金厂继承人改造成了古典文艺女神。期间我经历了什么？1200节古筝课，800节国画课，300节仪态课，以及每天睡前必须背诵的人设维护手册。手册第1条，永远不要在公开场合展示任何体力活动能力。第2条，看到铁、钢、焊枪等物品时，请表现出害怕或好奇但无知。第3条，咳嗽频率与周围烟雾浓度成正比。3年了，我活得比间谍还累，每次路过5金店都得绕道走。有一回在商场看见电钻打折，我眼睛都直了，硬是被助理小袁拽走。小袁拽着我的时候说：“姐，你现在的眼神像狼看见了羊，醒醒，你是仙女。仙女不用电钻。”可是那是博士的啊，新款。小袁，闭嘴。好吧，为了事业，忍了。直到那档综艺，改造吧。工厂，这是一档明星体验工厂改造的真人秀。说白了，就是让一群十指不沾阳春水的明星去废弃工厂里装模作样的搞建设。芳姐接这个通告的时候，我是拒绝的。芳姐，工厂改造综艺，你让我去？这不是送我上断头台吗？芳姐推了推眼镜，放心，节目组说了，你的任务是设计美化方案，就是画画图、插花、提意见，最重的东西不会超过1支画笔。那要是现场有焊接任务呢？有专业工人干，你只需要站在旁边，捂着耳朵，做出好吵但好勇敢的表情就行。芳姐还特意给我加了个保险，她给节目组塞了一份详细的苏锦不可以做的事项清单，清单长达3页 A4 纸。第1项，不可以让苏锦触碰任何金属工具；第2项，不可以让苏锦靠近焊接区域；第3项，如出现苏锦试图拿起锤子的情况，请工作人员立即以仙女小新手为由阻止。离谱，但有用，至少我是这么以为的。录制那天，我穿着一身改良汉服到了现场，襦裙、发簪、细链手镯，整个人仙气飘飘。现场其他嘉宾都穿的工装，就我一个人像误入铁匠铺的林黛玉。导演老周看见我的时候愣了一下，然后露出了那种节目效果有了的笑容。我心里咯噔一声，不妙。果然，第1个环节就是搬废铁，一堆锈迹斑斑的钢管堆在地上，每根少说也有30斤。其他嘉宾虽然也费劲，但好歹在搬。轮到我了，小袁在旁边疯狂给我使眼色，装，往死里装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走到钢管面前，弯腰，双手握住，然后这些铁疙瘩好硬硬哦，人家完全搬不动嘛。我发誓，我说这句话的时候，差点没把自己恶心吐了。但没办法，人设需要。弹幕瞬间炸了，什么废物点心，只会作秀，求了，别来工厂综艺了好吗？看见他，我血压就上来了。这是来录节目的，还是来当公主的？小袁举着手机给我看弹幕，脸都绿了。我心里苦啊，那根钢管我单手就能扛起来跑3圈，我爸厂里的钢材都是我小时候帮着卸货的，但我不能，我是仙女，仙女不搬铁。第1个环节结束，我成功收获了全网群嘲。热搜第1，井号苏锦综艺划水实锤，井号。热搜第3，井号古典女神原来是古典废物，井号。芳姐打电话来安慰我，没事，骂完这一波，后面安排你弹琴，挽回一下形象。好，我以为这就是今天最大的灾难了，我错了，大错特错。下午的录制任务是搭建一个简易钢结构舞台，节目组请了专业焊工在现场操作，嘉宾们负责打下手、递工具。我的任务是坐在旁边观摩，然后发出哇好厉害的感叹。是的，我的全部任务就是坐着喊啊。我坐在安全区域的小板凳上，看着焊工师傅干活，我的手在抖，不是因为害怕，是因为馋。
那是一把双脉冲 MIG 焊枪，最新款，我爸厂里都还没进这个型号。焊丝走得真顺，接头处理的也漂亮。不对，那个角度有点偏了，要是我来焊，这里应该调小点电流。锦姐，小袁的声音把我拉回现实，你在流口水。我赶紧擦嘴，没有，他骗我，但我确实在咽口水。这种感觉就像一个饿了3年的人被按在满汉全席面前，然后告诉他你只能看不能吃，变态，纯纯的变态。我正自我折磨着，现场突然起了一阵骚动，工人们在加速搭建舞台主体框架，因为下午还有另一组嘉宾要用这个舞台彩排，催得紧，进度就赶，进度赶了，安全检查就少了。我注意到主梁和支撑杆之间的焊接有点问题，那个焊点明显没有完全融合，外面看着像是焊住了，但里面肯定是虚焊。我的专业素养让我第一时间想喊停，但我嘴刚张开，小袁就紧张地按住我的胳膊。姐，你要是现在指出焊接问题，你的人设当场就没了。一个弹古筝的仙女怎么可能看出虚焊？我闭上了嘴。对，我是仙女，仙女不懂焊接，可是那个焊点真的有问题啊！我纠结了大概30秒，然后命运替我做了决定。贺岩来了，对，就是那个贺岩，顶流当红小生，全网粉丝8000万，去年金鹰奖最佳男主角，也是我3年前的前男友。分手原因，他原话是：苏锦，你太糙了，你看看你，满手老茧，比我经纪人的手都粗。我的女朋友应该是精致的，有文化的，温柔似水的那种。然后他就跟一个真正的白月光在一起了。1个月后，人家分了。3个月后，他红了。半年后，我也红了，以古典文艺女神的人设。芳姐当时跟我说，你看，你前男友不喜欢你糙，那我就把你包装成全世界最不糙的女人。我当时觉得芳姐这话里有股为我出气的豪情，后来我才明白，她单纯就是觉得这个人设能赚钱，资本家没有感情。言归正传，贺岩是另一组嘉宾来这个舞台彩排的。他走到舞台下方的休息区，坐下来开始看剧本。他的位置正好在主梁正下方，我的心跳突然加速了，不是因为旧情复燃，是因为那个虚焊点就在他头顶正上方。而此刻，工人们正在主梁上方继续施工，每一次敲击都在给那个虚焊点增加压力。我听到了金属发出的声音，那是一种只有常年和钢铁打交道的人才听得出来的声音，咯吱，很轻，但对我来说跟警报一样响。小袁，我压低声音，让贺岩离开那个位置。小袁瞪大眼，啊，为什么？而且我怎么跟人说你一个弹古筝的听出钢结构有问题？我急了，你就说我要跟他合影，什么理由都行，快！小袁还没来得及动，咯嚓一声脆响，主梁与支撑杆之间的焊点彻底断裂，整个钢结构舞台的左侧瞬间失去支撑，开始剧烈倾斜，数百公斤的钢铁框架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朝贺岩所在的方向倒下，现场一片尖叫，快跑！有人在下面！贺岩，快跑！贺岩抬头，瞳孔骤缩，但他被椅子卡住了，后面是墙，左右都是器材箱，他跑不了。他闭上了眼，周围的工作人员和嘉宾都在尖叫着后退，没人来得及，距离太近了，钢架倾斜的速度太快了，整个过程也许只有3秒，而这3秒里，我的大脑一片空白，但我的身体动了，3年没有碰过焊枪的身体动了。后来节目组反复看了直播回放，才还原了那3秒钟里发生的事。第1秒，我从小板凳上弹射起来，汉服裙摆甩出去3米远。我右手抄起焊接区域工具台上的电焊面罩，一个甩手扣到脸上，动作之流畅，仿佛我每天上班都是这么戴的。事实上，我确实曾经每天都这么戴。第2秒，我左手抓过那把双脉冲 MIG 焊枪，就是我缠了一下午的那把，右手一把扶住正在倾斜的钢架侧面。是的，我徒手扶住了，数百公斤。小袁后来跟我说，这一幕把他吓尿了，不是因为我可能被砸到，是因为我扶钢架的姿势太自然了，像在夹扶门框一样随意。第3秒，焊枪启动，火花四溅，我以每秒3个焊点的速度将断裂的焊接处重新接上，滋滋滋滋滋，火花照亮了我半张脸，准确地说，照亮了电焊面罩后面我那张此刻已经面无表情的脸。我的手稳得像机器，焊道均匀饱满，没有一丝飞溅。3秒，总共3秒，焊接完成，钢架稳了，纹丝不动。现场突然安静了，那种安静不是正常的安静，是所有人的大脑同时宕机，需要重启的那种安静。贺岩睁开了眼，他头顶的钢架一动不动，上面新焊的焊道还在冒着热气，焊点整整齐齐，像工厂质检样品。他慢慢抬头，顺着钢架往下看，看到了我，看到了穿着汉服、戴着电焊面罩，一手扶着钢架，一手握着焊枪的我。汉服袖口被火花烧出了几个洞，发簪歪了，但焊枪被我握得稳稳的。整个画面荒诞至极，像唐朝仕女图闯进了蓝翔招生广告。贺岩张了张嘴，发出了一个音节，苏。我掀起面罩，四目相对，空气凝固，直播间弹幕在这一秒彻底疯了。我眼睛没花吧？
苏锦，古典女神苏锦，她刚刚是在焊接吗？等等3秒3个焊点，这是什么神仙手速？蓝翔看了都要流泪。仙女下凡修机甲是吧？我人呢？我的仙女呢？谁把她换成了电焊工？哈哈哈哈哈哈！我笑死了。今日最佳社死现场，古典文艺女神实锤变古典焊接女神。我站在那里，手里还握着焊枪，大脑终于重新连接上了。然后我意识到了一件事，完了，我完了。全网直播，3000万人在看，我的人设，芳姐花3年给我立的仙女人设，没了，彻彻底底的没了。我站在原地，看着镜头，看着贺岩，看着所有人石化的表情，手机在口袋里疯狂震动。不用看我也知道是芳姐打来的。我能想象她现在的表情，大概像被雷劈了的河豚，又气又肿，浑身数次。安静持续了大概5秒钟，然后现场炸了。卧槽！导演老周第一个反应过来，冲过来抓住我的肩膀。苏老师，你没受伤吧？刚才那是。他说不下去了，因为他看到了我手里的焊枪，看到了钢架上那排完美的焊点。他的嘴张成了 O 型，半天合不上。旁边的摄影师一脸恍惚地举着机器，镜头都歪了，嘴里喃喃自语：我拍到了吧？我拍到了吧？这不是做梦吧？另一个嘉宾，那个来体验生活的女演员林可欣，整个人贴在墙上，指着我结巴：你不是说搬不动铁吗？你搬不动铁，你焊什么接？好问题，我也想知道我在干什么。小袁从远处跑过来，腿都在打颤，一把抱住我的胳膊，声音带着哭腔：姐，你完了，你真的完了。谢谢，我知道。这时候我口袋里的手机已经响了第7遍了，我掏出来一看，芳姐，第8个未接来电，第9个，第10个，我接起来，芳姐，苏锦，你特么给我解释。芳姐的声音已经不像人类发出来的了，那是一种掐着嗓子尖叫又努力压低音量，以免被隔壁工位听到的窒息音调。你一个弹古筝的，你一个画国画的，你一个闻到烟味就咳嗽的，你跟我解释一下，你为什么焊接手法比我爸的厂长都丝滑？芳姐，你听我解释。3年，我花3年时间立的人设，3年，你知不知道当初为了让造型师相信你不会出汗，我编了多少个谎？现在你告诉我你是蓝翔的，我不是蓝翔的，那你是哪的？我爸厂里的。电话那边沉默了2秒，然后我听到了一声闷响，我怀疑芳姐把脑袋撞桌子上了。芳姐，你还在吗？苏锦，在。你现在立刻把焊枪放下，把面罩摘了，汉服整理好，坐回你的小板凳上，然后用你毕生最仙的表情对着镜头说，人家吓坏了呢，都不知道自己怎么做到的呢。芳姐，3000万人看着呢，我刚才焊了10几个点，手法那么专业，你让我说不知道怎么做到的。芳姐，我现在去买机票，明天你就说那不是你，是你的替身，你有一个失散多年的双胞胎姐姐在蓝翔上班。芳姐，你冷静一下。我很冷静。她的声音已经破音了。3年的心血啊，苏锦。3年，我把一个5金厂女工包装成文艺女神用了3年，你用3秒给我焊没了。3秒，你焊一个点我心肌梗死一下，焊一个点我心肌梗死一下，连续心肌梗死3秒，你满意了？我把手机拿远了点。怕龙，小袁在旁边小声说，姐，弹幕你不看一下吗？我低头看了眼直播间，弹幕已经从震惊模式转入了狂欢模式。哈哈哈，我笑得喘不上气了。所以这3年他是怎么憋住的？古典女神焊接版本已更新，锦仙子的翅膀原来是铁的。芳姐是谁？我不管，芳姐你出来，我给你磕一个。人设崩塌的我措手不及，但我好爽啊！为什么？重看了3遍，那个甩面罩的动作帅到我了。就说搬不动铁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不对劲。这胳膊上那是肌肉线条啊，姐妹们！贺岩的表情谁截图了？快发出来！贺岩的表情。对，我抬头看向贺岩，他还坐在那把椅子上，保持着仰头的姿势，嘴巴微张，瞳孔涣散。如果人可以显示蓝屏画面，他现在就是。大概过了10秒，他终于动了。他缓缓站起来，眼神飘忽地走到我面前。苏锦，你刚才，焊的，他低头看了看自己毫发无损的身体，又抬头看了看那排完美的焊点，然后他的嘴角开始抽搐，不是笑，是那种灵魂受到重击后的面部痉挛。你不是弹古筝的吗？我把焊枪放下了，把面罩摘了。是啊，我弹古筝。那你怎么会？我也画画。我没问你画画，我问你焊接。哦，焊接啊，我想了想，家学渊源。贺岩的表情彻底崩了，那张帅脸皱成了一团废纸。我知道他在想什么，他在想3年前。3年前他嫌我糙，嫌我手上有茧子，嫌我跟他约会的时候讨论钢板材质，嫌我不够精致，不够文艺，不够温柔，然后他甩了我。现在好了，3年后，他亲眼看着我以一种极其专业且性感的方式，用一把焊枪救了他的命。他的命被他最嫌弃的那部分给救了。这世道真就是个段子。直播还在继续。导演老周是个人精，危机发生后，他第一时间确认了安全，第二时间确认了热度。
他看着后台实时数据，瞳孔都在放光。直播间观看人数从3000万飙到了5000万，还在涨。热搜已经炸了4个。井号苏锦焊接，井号古典女神人设崩塌，井号苏锦救人名场面，井号蓝翔，这焊工我们收井号。老周搓着手走过来，满脸堆笑。苏老师，刚才那个太惊险了，你真是英雄啊！要不然咱们趁热打铁，你给大家展示展示，就当是才艺表演。小袁在旁边疯狂摇头，但我看了眼弹幕，展示，焊接才艺表演我还是第一次见。给他焊枪，我要看，求你了，苏锦让我见识见识什么叫真正的古典仙女。我这辈子没有这么想看人焊接过。我看向小袁，小袁已经开始给芳姐发消息了。芳姐秒回了一串感叹号和一个很大很大的不字。但这时候另一个人开口了，白诗雅，她是另一个女嘉宾，出道比我早2年，走的也是文艺清新路线，但她跟我不一样，她是真文艺清新，双手白嫩，指甲涂着裸粉色甲油，笑起来有2个梨窝。同时她也是我在圈子里最大的竞争对手，之前好几个品牌代言都是我俩2选1，她抢走了一半，我抢走了另一半。此刻她站在人群里，举着手机正在录像，我注意到了，她在录像，而且她的表情，嘴角微微上扬，眼底全是兴奋，那是一种终于抓住把柄的表情。我在镜子里见过这种表情，那是我小时候抓到我哥偷吃辣条时的表情。白诗雅举着手机，声音甜得发腻，哎呀，锦锦，你好厉害哦，原来你还有这个隐藏技能呀，那你之前那些弹琴画画的都是……他没把话说完，但意思谁都听得出来，你之前那些仙女操作是不是全是装的？我现在的处境大概是这样的，左边是3000万吃瓜群众，右边是虎视眈眈的竞争对手，前面是灵魂受创的前男友，后面是马上要杀到现场的经纪人，而我本人正穿着烧了几个洞的汉服，手上还有焊接留下的温度，绝了！我深吸一口气，然后我做了一个决定，反正都崩了，那就崩个彻底吧。我转过头看向导演老周，老周导演，你刚才说让我展示。老周眼睛亮了，对，行，给我一块钢板和一只焊条。小袁，姐不是。小袁，我看着他，去帮我把袖子扎起来。小袁张了张嘴，又闭上，然后他红着眼眶，默默帮我把汉服的宽大袖子用橡皮筋扎了起来。直播间弹幕疯了，要来了！仙女换装点 JPG， 汉服店焊工皮肤已解锁，这画面我能看100年。白诗雅的表情好像吃了苍蝇，哈哈哈哈。工作人员搬来了一块1厘米厚的钢板，我接过焊枪，重新扣上面罩，深呼吸。3年了，3年没碰过焊枪了，但当我握住它的那一刻，所有的肌肉记忆都回来了，像一条被关在笼子里3年的鱼，终于回到了水里。我起壶，火花飞溅，焊枪在我手里像画笔一样灵活。我在钢板上焊了一朵花，一朵铁做的牡丹花，焊道是花瓣，飞溅是花蕊，金属的热变色是渐变的颜色。全程1分钟，我掀开面罩，现场鸦雀无声，所有人盯着那块钢板上的焊花看，表情像见了鬼。那朵牡丹花精致的不像是焊出来的，更像是用画笔画出来的。老周导演，这是艺术品啊！有个摄影师小声说了一句，我在蓝翔待了3年，没见过这种手艺。弹幕彻底疯了，我跪了，这不是焊接，这是行为艺术。古典文艺女神没骗人啊，她确实是搞艺术的，只不过用的不是画笔，是焊枪。蓝翔官博，我们不配。姐姐你就是我的神，所以她既能弹古筝又能搞焊接，文武双全，理解了。白诗雅的脸色从兴奋变成了铁青，她原本以为抓住了我的把柄，人设造假，但现在呢？3000万人亲眼看着我焊出一朵比花还美的花，这哪是人设崩塌，这是人设升级。她举手机录像的那只手不自觉地放下了，然后她又抬起来了，又放下了，那副纠结的样子特别像我家猫想上桌又怕被打。我注意到她嘴唇动了一下，没出声，但我读唇读出来了。他说的是怎么还能变好事？哈，我心里笑了一下，谢谢你的期望落空。晚上录制结束，我拖着疲惫的身子回到休息室，门一打开，芳姐坐在里面，沙发上摆着她的笔记本电脑，屏幕上密密麻麻的全是热搜截图和公关稿，她的黑眼圈能装下2个太平洋。芳姐指了指对面的椅子，我坐下了，沉默了3秒，芳姐开口了，苏锦，在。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你说你爸是不是姓苏？是啊。是不是叫苏建国？对。是不是在北方开了个五金厂，叫建国五金？芳姐，你查我户口呢？芳姐深吸一口气，然后从笔记本后面抽出一张纸，上面是一份企业信息查询截图。建国五金注册资本2000万，旗下有3个分厂，业务覆盖12个省。她抬头看我，眼神复杂极了。你告诉我你爸是开小厂子的？也不算小吧。苏锦，2000万注册资本，3个分厂，你管这叫小厂子？我心虚地摸了摸鼻子，跟那些上市公司比，确实算小吗？芳姐把纸拍在桌上，
站起来，在房间里走来走去。3年，整整3年。我以为你是小镇做题家，什么资源都没有，才拼命给你立仙女人设另辟蹊径。结果你家产比我整个公司加起来都多。芳姐，你不缺钱，对，你不需要当什么古典女神，但是你本来就是个开挂的技术大佬。芳姐，你听我说。芳姐终于停下脚步，转过来看着我，她的眼眶居然红了。苏锦，你知道我最气什么吗？什么？我最气我花了3年，费了那么大力气，给你立了一个根本不需要的人设，你本来就能红，用你自己本来的样子就能红。这话把我说沉默了。是啊，3年前贺言说我太糙，所以我以为自己本来的样子是不讨人喜欢的，不够好的，需要改造的。但今天的弹幕告诉我，3000万人为那个穿着汉服汉街的我尖叫，不是为仙女苏锦，是为那个扣上面罩，握住焊枪，火花4溅中1秒都不犹豫的苏锦。芳姐平复了一下情绪，重新坐下来，打开电脑。行吧，事情已经发生了，公关方向得改。她噼里啪啦敲了一通，然后转过屏幕给我看。就人设死了，那就起新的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不是古典文艺女神了。我问，那我是什么？芳姐看着后台飙升的数据，表情从崩溃慢慢变成了一种我很熟悉的商人看到金矿石的光。古典焊接女神，文能琴棋书画，武能电焊气歌。你这人设多牛啊，苏锦！古今结合，软硬兼施，别人花钱都造不出来。他说这话的时候，眼里已经不是愤怒了，是纯粹的、赤裸裸的资本家的狂喜。我就知道，芳姐永远是芳姐，什么真情都打不过数据增长。第二天早上醒来的时候，我发现了几件事。第一，热搜我还挂着，而且从昨天的4个变成了8个。井号苏锦焊花名场面，井号古典焊接女神出道，井号苏锦的焊接牡丹被某博物馆求购，井号蓝翔官博喊话苏锦，井号苏锦前经历曝光，井号苏锦的爸爸是建国5金老板，井号贺言被苏锦救了，井号白诗雅深夜删博，井号。第二，我的微博粉丝一夜之间涨了500万。第三，贺言给我发了条消息，消息内容很短，苏锦，谢谢你昨天救了我，方便见一面吗？我想当面道谢。我盯着这条消息看了半分钟。3年前他拉黑我的时候可不是这个态度，当时他的最后一条消息是以后不要再联系了，你配不上我。现在是方便见一面吗？呵，我把消息标记为已读，没回。小袁端着豆浆进来，看了眼我的手机屏幕，瞬间脸色精彩极了。姐，贺言找你，你回不回？不回。那他在发呢？不回。要是他打电话呢？挂。要是他来找你呢？我想了想，你把我的电焊面罩找出来，他来的时候我就戴上，一边焊接一边跟他聊，看他受不受得了。小袁愣了1秒，然后噗嗤笑了。姐，你是故意的吧？故意的。你不是嫌我糙吗？那我糙给你看，糙到你求我别糙了为止。我翻了个身，开始刷评论。热评第1条就让我笑出了声。所以苏锦的前男友因为嫌她太糙把她甩了，然后她花3年装精致，结果人设崩了之后比以前还火。这是不是就叫你甩掉的不是一个糙妹，是一座金矿？底下回复是清一色的。贺言在厕所哭晕。哈哈哈哈，真的会有人嫌另一半能徒手扶钢架吗？遇到危险别人的女朋友只能尖叫，贺言的前女友直接出手焊了。贺言，我前女友能保护我？不是，这剧本不对，这大概就是命运给的巴掌，又响亮又烫脸。我不厚道的笑了，但我的笑在看到下一条热搜时凝固了。井号白诗雅深夜删博，井号。我点进去看了看，原来白诗雅昨天晚上发了一条微博，大意是今天录制真是大开眼界呢，原来有些人的人设也不是白来的，演技真好，暗戳戳的讽刺我人设造假。但这条微博发出去不到1个小时就删了，为什么？因为评论区全是姐，你是不是搞错了方向？人家苏锦那叫人设崩塌吗？那叫人设升级。吃不到葡萄就说葡萄酸是吧？白诗雅，你要不要也去焊一个我们看看？建议白姐学学焊接再来嘲讽，实力不够阴阳来凑。白诗雅的算盘落空了，她以为我人设崩了，大家会骂我，结果人家不但不骂，还封神了。她现在就像一个精心准备了发言稿去骂人，结果到了现场发现对方已经升职加薪，走上人生巅峰的尴尬人。能不能再具体点？能。因为今天下午我就收到了3个品牌爸爸的代言邀约，而这3个品牌原本都是跟白诗雅在谈的。小袁把邀约合同递给我的时候，声音都在抖。姐，这3个都是从白诗雅那边跑过来的。我翻了翻合同金额，一个电动工具品牌，一个5金连锁，一个安全装备品牌，精准投放，比之前代言的古筝和宣纸可实在多了。芳姐打电话来的时候，声音已经恢复了平静，那种赚到钱之后的平静。苏锦，我跟你说，这3天的热度比你过去3年加起来都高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你3年的心血没白费？不，意味着3年白费了，但结果比3年的成果还好。资本家不在乎过程，资本家只看结果。果然是芳姐。
心态调整速度比行情反弹还快。还有一件事，芳姐的声音低了下来，白诗雅那边有动作了。我一挑眉，什么动作？她经纪人今天下午联系了几个营销号，准备做一波苏锦人设，全是假的，就是个乡下焊工而已，有什么好吹的话题？消息确定，确定，钱都打了，明天上午的号统一口径，全方位拉踩。我笑了，行，让他发，你不处理？不用。苏锦，你确定？芳姐，我现在热度最高的时候，他往上撞，等于给我送流量。他骂我是乡下焊工，我爸的厂子注册资本2000万，他说我没文化，我手工焊的牡丹花博物馆要收藏，他说我装，3000万人看着我3秒就忍，他越蹦跶，我热度越高。电话那头安静了2秒，然后芳姐轻轻笑了，我闺女长大了。芳姐，你比我就大6岁，闭嘴，让我感动一下。第二天上午，白诗雅的营销号准时出击，井号苏锦就是个包装出来的假货，井号古典女神真面目，五金厂女工，井号娱乐圈第一骗局，井号。话题一出来，我的手机消息就炸了，粉丝、朋友、同事七嘴八舌问我要不要发声明，我没动，我在等一个人。上午10点半，那个人出现了。蓝翔技师学院官方微博发了一条消息，苏锦同学你好，经我校焊接工艺教研室专家组反复观看直播回放，并进行专业分析，您在紧急情况下展现的焊接技术已达到高级焊接技师水平，现我校诚挚邀请您担任我校荣誉焊接导师。PS 那朵焊接牡丹，我们系主任表示想拜您为师。这条微博发出5分钟后，转发量破了10万，不是因为蓝翔，是因为评论区第2条。中国焊接协会官方账号回复，经协会专家确认，苏锦女士在视频中展现的手工电弧焊技术手法规范，焊道均匀，已达国家职业资格1级高级技师标准。协会对苏锦女士在危急时刻勇于施救的行为表示敬佩。官方盖章，国家认证。白诗雅的营销稿说我是假货，行，中国焊接协会说我是真的。你一个营销号跟国家级协会对线。11点整，那些营销号开始删帖，全删了，跑得比我焊接速度还快。白诗雅本人的微博也静默了。最后一条动态还是昨天晚上删了重发的今天天气真好呀。小袁拿着手机跑过来给我看白诗雅超话里的帖子，他的粉丝正在内讧，一半人在骂白诗雅，姐你能不能别拉踩了，拉不动的。另一半人在叛逃，对不起，我去苏锦超话了，那个焊花真的太帅了。我面无表情地嗑着瓜子看完了这一切，然后我收到了贺岩的第2条消息，苏锦，我知道你在气我，3年前的事是我不对，我不应该说那些话，你能不能给我一个当面道歉的机会？我看着这条消息，然后我打了2个字，不能发送。小袁凑过来看了一眼，倒吸一口凉气，姐你真狠。狠什么？我继续嗑瓜子，他3年前嫌我操甩了我，现在我火了，他来道歉了，这不叫道歉，这叫追涨。小袁沉默了一会儿，那如果他是真心想道歉呢？我看着窗外的天空，嗑掉了最后一颗瓜子。真心道歉的人不会等我火了才来。这个话题到此为止，我有更重要的事。下午2点，我要去一趟建国五金，我爸的厂子，因为我爸给我打电话了。他的原话是，闺女，老爸在电视上看到你焊接了，焊得不错，但是你那个起弧角度偏了5度，回来我给你纠正纠正。得，别人家火了是鲜花掌声，我家火了是老爸要给我加课，基因里的五金血统谁都逃不掉。1周后，事情的发展远超所有人预期，我不但没有因为人设崩塌而凉，反而彻底爆了。微博粉丝从2000万涨到了4800万，代言合同从3个变成了17个，综艺邀约排到了明年6月份，甚至有电影导演联系芳姐，说想拍一部以焊接为主题的女性电影，问我有没有兴趣出演女主角。而那朵焊接牡丹花真的被一家博物馆收藏了。芳姐现在看我的眼神已经从我要杀了你变成了我的摇钱树我的宝，变脸速度堪比川剧。白诗雅那边呢？凉了，不是彻底凉，但确实肉眼可见的凉了。几个品牌悄悄解约了。营销号翻车事件后，路人缘暴跌，他的经纪人现在看见芳姐都绕道走。但这不是让我最爽的，让我最爽的是贺岩，他发了7条消息，我1条都没回，他打了3个电话，我1个都没接。最后他做了一件让全网炸锅的事，他在一个综艺访谈上被主持人问到有没有后悔过的事时，他沉默了5秒，然后说有，我曾经因为一些很蠢的理由伤害了一个很好的人，如果时间能倒回去，我会告诉自己，那些你嫌弃的东西其实是他最珍贵的部分。弹幕瞬间炸了，这说的苏锦吧？懂了，后悔了，活该，当初嫌人操现在怎么不嫌了？人家火了你就后悔了？早干嘛去了？经典后知后觉难。苏锦与我无关，谢谢。我看到这段视频的时候，正在我爸厂里帮忙焊一个新产品的样品。小袁把手机举到我面前，姐你看，贺岩上综艺公开表白你。我掀开面罩看了一眼，哦，然后我重新扣上面罩，继续焊接。小袁，救哦，不然呢？你不感动吗？感动什么？我头也不抬，
3年前他嫌我配不上他，3年后我火了，他后悔了。小袁，你告诉我，这中间唯一变化的是什么？小袁想了想，你的热度。对，不是我变了，是我的商业价值变了。他后悔的不是当初伤害了我，他后悔的是错过了一只潜力股。焊枪在我手里发出滋滋的声响，火花映在面罩上，明灭不定。我不需要一个只在我值钱的时候才后悔的人。小袁没说话了，他默默站在一旁，看我焊完了最后一道焊缝，然后他小声说了一句：“姐，你现在可真帅。”我笑了，那当然，我可是古典焊接女神。芳姐说的对，我本来就不需要什么仙女人设，我本来的样子就够了，甚至更好。我关掉焊枪，摘下面罩，看着窗外的阳光。3年够久了，从今天起，我就做我自己。那个从小在五金厂长大，6岁就会用角磨机的苏锦，那个焊接手法比蓝翔校长还丝滑，能徒手扶住数百公斤钢架的苏锦，那个不需要任何人来定义够不够好的苏锦。3个月后，我以焊接技艺推广大使的身份参加了一档全新的工业创意综艺。这次不用装了，我穿着工装，戴着面罩，在镜头前大大方方的焊，收视率第一。那天录完节目回到休息室，芳姐递过来一份新合同，某国际工具品牌全球代言。她的语气淡淡的，但眼角在抽，那是在压抑狂喜。多少？你猜？我不猜，是你之前古典女神时期所有代言加起来的5倍。芳姐终于绷不住了，嘴角咧到了耳根。苏锦，我现在很想给3年前的自己一巴掌，早知道直接让你焊就完了，我费什么劲教你弹古筝啊？我笑着签了字，签完我看了眼手机，贺岩又发了一条消息：苏锦，恭喜你，你现在很耀眼，比任何时候都耀眼。这次我没有不回，我打了4个字，我一直是发送。然后我关掉手机，拿起焊枪，走向了下一段人生。火花所至，皆为我的舞台。